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收看咖啡师休假室，我是林凡。那今天来到新北后厝渔港这边的话，其实我觉得是我少数看到很友善的钓场。它这边是合法钓鱼区，因为其实我钓的时间不多，话不多说，先赶快开始。在爆，在爆，那边有没有看到？爆水花，那边有鱼，不然不会那样。蟹笼，满满的蟹笼。我1点半了啊！我不要待在这里，这里没有鱼。好可爱呀！要结了，龙啊！喜欢真的哦。会蹭呢，会蹭呢。哦，好蹭哦，好蹭哦。当猫油啊！今天也是使用铁板，然后加上聪明豆，希望今天会有货啦。那我们就出发吧。掏出第一竿了。啊！看，中鱼吗？知道哎。哦，中鱼！呼呼！中鱼吧？那是什么？哈哈哈！中鱼！新邮票哎！好啦，太小只了，我们就把它放生吧。哦，中鱼哎！中鱼是什么呢？不是中鱼，中海菜。中鱼，什么呢？不要钻，不要钻！中鱼，中鱼！哦，九斑斑！哦吼！哈哈，10斑！哇，这太棒了！啊，好啦，那今天的话就先钓到这边，因为我时间上
比较赶一点点。北韩的话，我真的觉得是蛮好玩的。我已经中了2只不一样的鱼，然后都是新邮票，只是教练场真的很可怕啊！完了。那么聪明豆钓组，我个人真的是觉得很实用。像我今天在这种场，2只都是咬聪明豆，都是咬上面的软虫，所以增加一个效益啦。那希望大家会喜欢。喜欢我频道的话，麻烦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下次见喽，拜拜。